今天给我们家长姐做红薯炸饼，红薯皮给刮一下，把它洗干净。倒入面粉，倒点牛奶进去，放点糖，搅拌均匀，放点红薯在里面。搅拌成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开始煎饼，倒油，添上一层纸巾，这个纸可以吸多余的油。很香，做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吃。Xin mẹ. Ngồi đi ăn, đi đâu? Ừ. 这个饼很软啊。ăn đi. 里面是很软的，口感很好。再吃个栗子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拜拜。拜拜。